你们的婚事，本君不同意。宋客，这些都是青木为您做的。这鱼还新鲜着呢，是他下山打的。这果子酒是他在后山摘的李子给您酿的，他整整做了1天才做出这一桌席面来，你可别给他撂脸子了。阿赤，这真是他亲手做的？正是。尝尝。可能这一辈子也就吃上这么1顿了，豁出去了。现在天色也不早了，青池宫不便留外客，上君还是早些回北海去吧。凤然，啊，宋客，父神，浩池，孤军上山，青木带后池之信，日月可见，诚心求取。为何神君执意要将青木拒之门外？青木上君，你3番4次救吾儿于危难之中，于青池宫乃是大恩。你是人中龙凤，又是仙族翘楚，是吾女太过顽劣，配不上上君。神君几番托辞，到底对青木有何不满？无他，只是本君舍不得我这宝贵女儿。你们的婚事，本君不同意。父神，凤然，宋客，是神君。上君，请吧。青木告辞。青木，青木。